你见过这样抓竹鼠的吗？不用挖掘，只需扣动木头发出咯咯的响声，竹鼠就会来到洞口。弓弩射击直接秒杀，轻轻松松就捕获3-4斤重的竹鼠，后续又捕获大鸟几只。这要是在国内，至少也要判个800年了吧。身为地地道道的越南人，如海每天的工作就是到丛林狩猎，今天才进入丛林就被一棚竹子吸引住，原因是竹子根部有很多的新鲜泥巴，这种情况表明了里面有竹鼠在啃食竹根，而且泥巴都是特别新鲜，证明刚来不久。因为竹鼠都会在旁边留一个后洞，在危急关头可以从后洞逃跑，但这点小伎俩都被如海拿捏得死死的。此时如海一找到竹鼠的后洞，只有一点新鲜泥巴，而且还是毒死的状态。别说竹鼠也确实聪明，要是你不了解的情况下，什么时候从后洞溜之大吉你都不知道。此时如海已掏开了一个洞口，插入地面一根木棍，用手指扣动，这种声音也像极了竹鼠啃竹根的响声。此时里面的竹鼠听到声音就会往洞口方向过来。如海扣了半个小时，竹鼠终于来到了洞口，但还是很小心谨慎。如海举弓弩瞄准，但竹鼠又退了回去，可能是发现了如海，继续的扣动木棍，想再次的吸引竹鼠出来。此时的竹鼠还是经不起诱惑，又探出了脑袋。如海举弓弩瞄准射击，直接一击致命。我想说，真的是好奇害死猫。抓开泥土，一只4斤重的竹鼠被揪了出来，看这对黄牙和毛色就知道这是一个老家伙。你见过这么容易就将竹鼠捕获的吗？我也是第一次见。看来今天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时间还早，如海还要继续狩猎。一个小水坑旁发现了一只大鸟，如海马上用弓弩瞄准射击，直接一击命中。上前查看，猎物已没有了气息，轻轻松松又收获一只。如海又来到丛林一棵大树下蹲守，一只大鸟出现在了树梢枝头，瞄准射击。可能是距离太远的原因，还是如海的射击技术退后了，这次并没有打中，只需继续蹲守在这里。这时又飞过来一只，瞄准射击又没打中，但猎物并没有飞走。今天我对如海的准确度都有点失望了，平时都是百发百中。继续的举弓弩瞄准，如海貌似手抖的厉害，瞄准了很久才扣动扳机，但这次并没有让大家失望，猎物已掉落到了地上。此时又飞过来一只，这次如海没有拖泥带水，直接瞄准射击，正中目标。看来这里确实是一个不错的伏击地点。现在连续打中2只，再打中1只，如海今天就可以收工了。举弓弩继续的瞄准，又是一只送人头的家伙掉落。现在已是收获猎物的时候，如海来到树下，首先捡到一只已没有了气息的大鸟，这是打中了脖梗，就连吃进去的野果都露了出来。石头下又捡到一只，都是一个品种的鸟，有点像鸽子之类的。现在捡到这只是最前面掉落的，猎物已经僵硬，看来如海已在这里蹲守了很久。既然还有一只活的，但翅膀已失去了飞行能力，想逃跑如海是不会给机会的。看来今天又可以美美的来上一顿野外烧烤了，还是专业动作，娴熟的手法。火上烧掉绒毛，烤制过程必须不停的转动，全程都是炭火的烘烤，这样才不会有火焰的味道。这种品相用金黄酥脆来形容一点都不为过。这样的烧烤确实比生在淄博还要幸福。视频国外拍摄，请勿模仿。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